各位大家好，今天要来分享 30NS 配件套组上机械组件。那这个零件呢，最近有在到一批大货啦，所以应该是不会买不到了。那它是跟EG牛肝一起来的，所以我就顺便带了回来。那可以看到它是手腕的武装啊，跟小腿的武装。那就打开盒子后，那看一下这个零件的数量也是很少了。所以应该很快就组合好了。还有说明书，说明书就是一张而已，真的很简单嘞。好了，来组咯。那组合好后就是这个样子，就是会有一对手脚。那穿上这个机械组件之后呢，造型是真的还不错。那我觉得唯一的缺点就是这个小腿后方的这个分射口的部分哦，它很容易就剥掉了，真的很松。那它的脚掌一样有接地啊，这边是球关，然后往前也可以，膝盖弯曲双重关节一样可以弯到这个程度哦。那这个手臂呢，我真的还蛮惊艳的。它这个爪子这边可以转动，那你内侧的爪子也可以搬动，这边还可以再弯一下，这边可以旋转，然后里面这边是球关的连接，上面的两只巨爪呢也是很有分量感啊。那看起来造型除了帅气之外，也有一点可爱的感觉。也能摆出勇者王的地狱混天堂的那种感觉哦，真的是还蛮帅的。那这个机械组件呢，就分享到这边哦，谢谢各位收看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次见。